企穩啦！我本身原籍四水，現為華府首席西賓，手執一把扇。你係咩部門噶？我原籍蘇州，現任華府一件迷途小書童，門前一對雙花齊眉君。嘿，你大我啊！哇！哇！我左邊龍，右邊虎，老牛在腰間，龍頭在心口，人擋殺人，佛擋殺佛。大母。啊！老师你做咩啊？吓！